难过，跟我说说。我不过是想让他陪陪我，他每天都在工作，我们在一起的时间很少很少。休息一会儿吧。哎呀，你干嘛呀？你不又在忙了吗？就算在一起的时候，他想的也都是工作。我们好久没有出去玩了。玩玩玩，你就是要玩，你是把我工作都要没了呀？要玩你自己出去玩，我没空理你玩。他心里根本没有我。你说了你，你当初说会照顾好他，我才给你领养的，没想到你让杜米这么失望。走，杜米。对不起。为什么呀？他都已经这样对你了。因为。再爱的回忆，你担心我，又期待回。